你好，还好，你好，你好。那个橡皮擦，啊、拿那个铅笔在上面，在设设设。那我就是刻那个小印章。哎，你们有没有把铅笔削没过？啊，没有。啊，我是去学那个美术课，就是那种素描课。啊、我不是因为勤学削没，我是为了耗时间，耗时间。因为我上课太无聊了，然后我说老师我要去削铅笔，然后就蹲在那个门口对着那个垃圾桶搁那削，削了半节课，铅笔从这儿就给我削了这么你这跟我学琴的时候老师玩抹松香的异曲同工之妙，一直我说我又想抹了，我觉得有点要该抹了，然后一个小时大概有半小时都在抹松香，好看到了吗？就是不要向他们学习。我是班长，我是温柔的是什么？他问你是什么？我是学霸，我是班长。那我是坐前桌的，前桌一般都是那种不听最调皮捣蛋的，最调皮，老师管不了的总是讲台旁边。你又是在讲台旁边？老，我小时候就坐这儿，因为我老跟同学讲话。我们的座位都是什么一周一换那种啊，轮着换，我们也是。我不用换的，因为我老跟同学讲话。我突然想回答一下上一个问题，你们有没有那种特别爱买铅笔袋的那个癖好？铅笔盒、铅笔袋，然后那个时候就是每次买了新的之后，早上来到学校，就比如说这个是铅笔袋，就拿过来，放在这儿，然后开始，然后旁边就。小的时候是那种按一下还能弹开，对，我小时候都是按一下弹这层，再按一下那层，就是可以开花的那种。我有一个巨牛的一个铅笔盒，到是上完高中都没舍得用，是美女与野兽的铅笔盒，它上面有那个画，你拨弄这两个片，那个美女野兽就会凑近接吻。为什么我没有用过这种啊？很厉害，我就是一直都没舍得用，然后到了高中的时候就是觉得有点不太好意思拿出来用，就是在这辈子没用过。真高级，厉害。那这么小时候可能没有这种，因为没钱。奶奶这么死呆。我小时候我妈不让我用这种，说我要是用这种上课就会玩分散注意力，都给我用那种透明的一个方的。我小时候都不用带，因为我用读书的。我终于找到了一个比我用铁文具盒更过分的人了。你的同桌不会给你画了三八线吗？就脱线了，就是眼睛不看老师，一直盯着这条线。不能说的秘密。你们能不能说话？
觉得心里没玩了。大家都像冰雕一样的这个就是一个白管管的。你走了。请吧。行啊，真的行行。站起来看看。我就知道了。所以我一直问你晚上想吃什么。对呀。你能不能告诉我这个是什么？你说起来。大家啊，再见！就知道。再见。走走走，我有了。哎，我就不能这一回送我回家。为啥？那你家在哪儿？对，我看过。我没说过吗？啊。那个回别墅。你又走了。我向您上秒感谢。然后下一秒走了。下一秒走了。那我就下秒。又走了，你的那个，谢谢上秒感谢上秒。蕾蕾，你知不知道什么是冰光光？这是熊猫。Speak English， 你就够了。Speak English， 给他换一张吧。这个咬不咬？脑不脑？脑不脑？我不脑不脑。哎，张一凡，这有点难。什么呀？什么呀？还打别人？哎，奶奶。我是班长，我是学霸。你真的是学霸吗？是啊，学霸，学霸。你这个嗯啊，也是一种啊。走了，但是小姨跟吃饭之间选择了小姨，他就刚刚是拒绝我送我回家呀。他刚就想，那么你家在哪呀？那么你家在哪呀？别墅。你给我们说一下这个，你走了。什么？奶奶应该会赢。现在还有一条，我不会。现在还有一条。我们要不在这里玩个十把？十把！赵亚总是自己突然把自己送走，突然把自己送走。奶奶，你还想不想继续玩？你把头发弄了，你把头发弄一下。他走了。白头白头，你们大一点声，你们不错，算了吧，不玩了，你都输了，我也不想玩了啊，你不想玩了，对，我们先走，留你们俩，来呀，我们再玩十个小时啊，我们再玩一轮，可以可以啊。他刚有那么想回去吗？可以，可以，继续玩了。走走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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走我才画，我画，我画，给我画，我们画，我们三个，你们三个，那我画，我画，你画，那我猜，来看看这个，然后再，这个简单的，啊 ，OK， 来准备，3、2、1，开始。我给我画一个什么形？抽象，确实抽象，真抽象。因为我真的不知道自己该怎么画。我大概知道你们觉得像什么。一步两步，回家得一步三，一步一步三步走呀。是。你把拿个纸垫出来。收到。你又画大一点。吃劲儿，你来按摩的，来做推拿。他们画能画得出来，但是能不能猜出来？够呛够呛，看看这粗略粗略。来，完了，我觉得是连感受都感受不到。那是几个圆？对，
上边呢？再画一遍。你就，我说他吃劲儿吧。你就按他给你画的那种感觉去画。曲线。你就我感受得到下面是几个圆。感受一下上边。乌云死了。你画出来吧，不管你想的是什么，就给它大画出来，好吗？我问你，那几个圈为什么是鱼啊？泡泡泡泡！哎呀，小小丽，你先把那四个泡泡画出来。他如果真的画条鱼，我现在立刻站起来给他鼓掌了。你画。我觉得你可以再猜一猜，这样不是海里的东西。车，哎，三个字儿，汽车，三个字儿，三个字，三个字，汽车。什么意思？什么东西？你这是什么型号呀？三轮车。啊，不是，三轮，你画了四个轮子呀？四个字儿，汽车，三轮车。我是学霸。对，我说的是中文，对吧？汽车，你对了这两个字，一共有三个字，其中你还要我怎样，这个字也是对的，这个字也是对的，汽车在后面，你看前面那一个字就行了。大机，你再想想还有别的型号吗？还有什么汽车？大众。不是，只有三个字，没有那么复杂。你猜中了大汽车，然后还有一个小汽车。不是，我们比较厉害的是，你看我们前两个画简直做的一模一样。确实，确实，确实。那我也是，我马丽拿着你的拖拉车走出去，走出去。这个好难啊！你一定要仔细感受 ，OK？ 好好好，来，我相信你，加油！二一，开始。我感觉这个有点难，这好难啊。嘟嘟嘟嘟嘟，噔噔噔噔噔，噔噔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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噔。啊，老师，刘宪宁刚刚悄悄跟我说，他是看到了我的画，他才猜出来是这样。要不看到我的画，他就觉得是鱼。比赛取消，来，我是班长，我说了算。来，开始了，你仔细感受啊。老师，开始了，开始了。让刘宪宁跟班长一组，就是坐讲台旁边的那种。我啥都没干出来。你给我传出来。别看了，老师有人抢了传销。我现在给你比划一遍。有人在讲开篇唱海串消失掉了，他让我们传达给你的。 OK， 就是没有记录了，没有感觉呀。他说我给你，给你，你给我用手冲一遍啊。什么再一次再转一重新啊。就这样，他画了太阳，什么东西啊？好抽象啊！好抽象。哎，再给我一次机会吧，那天再一次。啊，一，嗯，啊，哎呀，啊，哎呀，有点不对称啊，这个。就是那样。你们画的是一样的东西，我感觉他画了个 Hello Kitty。我知道是什么，是糖果。糖丝。螃蟹，他说对了。你给我看看你怎么画的来。你这是什么蟑螂？在哪里？这是蟑螂。我这螃蟹不对吗？你说，为什么有这样的连着的东西啊？那这不是我的问题，是他感受力的问题。连着。我觉得我这螃蟹就是画的简单，也能完全没有问题。从那边开始吧，来，加油！里面有什么？加油！里面有我。
书桌里面有什么？书、笔、彩色笔、文具盒、作业、零食、纸。说啦，没说纸。啊，那再来。你说啦。你说啦。教室里面有什么？老师，水。继续继续来，无聊自己走。教室里面有什么？手机。钢笔。教室里怎么能有手机呢？酒店。泰国可以带手机，不能带手机。泰国可以。五六七八，教学楼里有什么？帅哥，美女，老师，人，别动，水姐，什么学生？所有人都要给我们敲一个脑门吗？是，一人一个，不用搓打吧？搓脑门更疼。好吧，你难。来，趴下。趴下。哎呀，吓人呐！彻底疯掉了，然后在那种黑夜里的街头突然崩溃了，就开始狂笑。我再重申一下，我没疯，我没疯，我没疯。发现这怎么起劲呀？我觉得就是四颗大骨头。我就是这样，我就是这样说的，你说。那我给你弄多一点出来。没有，可以拍了啊！对。怒发冲冠，拍的明显吗？不明显，我再重新。再碰一下。完了。哎呦，你记得这儿。不疼，这个不疼，这不疼，这个按摩一样。这个不疼，来吧吧，来吧，你们踢核桃。来。我们来做一个实验吧。哇，
记忆了，这就是静电的原理。哇，好神奇啊！赵月没打呢，来，三二一，呀，什么？有两下？没有啊，他没打了，我真醉了。学生们学习快乐，开开心心的上学，好好学习，天天向上，开学大吉。